大家好，我是康康。这个大运半画车，自从我接手了这个车子之后啊，这个不是在修车，就是在去修车的路上。虽然说车子便宜吧，2万块钱买的，但是都耽误事情啊。天天不是这个事情就是那个事情。今天呢又要去修车，今天这个事情怎么说？说大不大，说小也不小。这个底下有点漏水，所以搞不好要是水箱坏的话，我把水箱给拆掉，要去焊水箱，又要搞个1-2天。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底下漏的水，漏了2片，这儿一个，还有这也是一个。这底下2个地方漏水的，一个是那个管子，还有这个是这个水箱角，2个地方。还在滴水。这油乎乎的，也不知道在哪里漏油。现在把这个车子打着，去修车的路上。这个车这个档位啊，你看就8个档，这个档奇怪的很啊，1档和3档的速度一样，2档和4档的速度一样。就是挂完1档挂2档，挂完2档之后就不用挂3档4档，就直接挂5档就可以了。这个搞不明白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它什么速度啊？你看，我先挂一个1档。看一下，这速度很快，速度很快。现在1档，我现在把它挂成3档。看，一样的速度。现在是3档，一样的速度。现在我们来到了修理厂，让这修理工师傅看一下，是不是水箱漏了。这个都你这一个老人吗？那老人嘞？那这个还弄不能人啊？那弄水箱？水箱找人家换。啊？找人家换。这边有电话，咱们不换水箱。我说现弄呢，先检查出来哪个都。下人拿去了。好，这都有拿用哈。这个价格你说好。我先把这个架势给打起来，让师傅看看哪个地方漏水。在哪里啊？你一看就知道这车放多少年吗？光看这样子。这车放了有半年多了，起码有半年。没有嘞，他就那修车啊，现在。好了，看哪漏水。哎。可能是接头，可能也是接头啊。上面的接头啊？那上下接头一换不行了吗？差不多花样了。这哪里车？不是他修理我没人吗？弄啥？我焊不了，没电。没电？哎。停电了。哦，对，是接头。那买个连车带挂55000。哎对，连头带挂，2脚的挂，55000，2万年奥龙。这有吗？现在？但是卖的可多，我遇见2-3了都是的。5、6、7、8万块钱买个半挂吗？连头带挂。5万多块钱。5万块钱。55000。啊，这个你说现在这个行情，他卖车多啊。对呀，卖车多，便宜啊还。没活。那家伙买那个车的时候，那家人还给车睡觉嘞，喊他老师下车了，你老板家车卖了，老板家车卖了，不知道了吗？家人我给他修一个谁，我给他车上都待3天了，顶杆不？他应该知道啊，卖车。他老板给他说啥，他不给他说，他卖车了，然后他给老板打电话，老板说车卖了，
说完了，然后他上班我说结算工资呗。啊，家人家失业了。那家人我嘞，可能那家伙还给他回打电话，没活了，我找活。来俺办公室吧。找活好找啊。老板不容易啊，老板他这买个点车，老板也都是点驾驶员。现在吧，8个月保险，5万6。那车几年车？14年的，都是14年的。14年那啊6、7年是吧？那倒个多少还差不多。正常，因为进港跑门店都很正常，又没啥问题。嗯。跑长途跑，这很难。我是最多玩2年呗。这现在这买车都这行情。那家伙买个奥龙也是5万块钱，别买吧，保险不知道。奥龙5万块钱，搁这边附近专门进港。对呀，他说现在给运动里头，像进港，那车况高，房子一点漏水有印都没有，看着干净净的，也都是个人的那事儿。搁这边进港，其实买那破车也中，一趟反正我赚个200多块钱，回来带个箱子。包运动里头啊。啊。外包运动。就你们公司收个外包的，保证费6000多，1万多，然后另外就给家人一样了。那外包可以啊。等于你比如说你这儿给进港这样，就是说干1个月完成15000吧。啊。然后再另外再给你9500还是1万多的这个保证费，等于你一个月2万多。哪怕春节了，这你们刚好进港。好，我现在一会儿把行程给挑一下子好了。啊？刚刚把驾驶室打开，修好了之后，这头换了水箱修好了之后，这个地方又漏油了。这不知道什么地方漏的油。刚刚问了一下修理工，修理工说是气缸垫子漏的。气缸垫子啊，这一说要把这个缸盖给打开，这下问题严重了。刚刚那个发动机那个位置那个漏的是防冻液。问了一下修理工，修理工说要把那个发动机的缸盖给抬下来，然后把里边那个垫子换一下。我操，这一搞，这个活这个问题不严重，就是这个垫子密封圈坏了，但是这个工程大了，工程把那个缸盖给打开，然后还要进配件，还要这个行驶证，这又要搞几天。这一天光这个修车得搞死我了。把这个行驶证先给修理工。